但是所有的法门，它的目标是什么？它的目的是什么？你一定要清楚，你要通过哪条路来走。比如说我在我的一个就是讲义里面也介绍安般守义，罗侯罗的就是修正的啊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数息法。那我在介绍的时候，我只是把它作为一个培养专注力的方法，我不是用它来证四果的，因为我们现代人这个时空很难通过这个法门去修正到四果，但是我也拿出来去学，我把它用作一个培养专注力，最后进入止观修定的一个法门，只是个前奏，因为它比较容易因为我们说观呼吸、数呼吸，大家就马上知道是什么回事，不用你费太多的口舌解释，因为大家知道呼吸在哪，知道呼吸不可能从耳朵出来，大家马上就想到了鼻子，因为比较熟嘛。那你学修一个法门，你的目标是什么？你要通过这个方法一直修到佛，还是通过这个方法一门深入下去修到阿罗汉、修到菩萨，还是一直这个法门来得定？你要搞清楚你想干什么。你通过这个工具，法门就是一个工具，斧子、钳子、板子，什么锤子、石头一大堆，这就是法门。你要拿这个法门干什么？你是打人还是拧螺丝还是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这样说的话，哪个止观你也没搞清楚。我觉得哪个止观都可以进入到位，因为在现在我们的这个时空，其实每个人如果真正修正的人，在宿世我们都修正过，很有可能我们都已经走完了很长的路程修行，不是第一世。我们可以这样假设不管我们是不是，我们假设我们已经走了很久。对于一个已经修正了一段时间的人来讲，他可能从小乘也可以见到佛自性，就是说见性。他可能从密乘也可以见到，因为这个人已经在过去生把小乘、大乘、密乘学完了，所以他学修哪个只不过是一个工具而已。今天我适合这个工具，我把小乘的法门拿过来；明天适合密乘，我把密乘的法门拿过来。把那个钉子、扳子、斧子、钳子怎么也是可以随便用啊。是不是没有哪个一定要说这块钉个钉子，我一定得用石头，我用斧子钳子是不对的，这没有这样的道理。你觉得啥顺手拿什么吧，有什么拿什么吧。你身边有弘扬大乘的老师，你学大乘呗。因为你没有扳子，没有斧子，你何必非要去找那个也可以，没问题。但是你要知道，所有的止观最终的目的，它是什么意思？小乘大乘的区别在哪？这些要搞清楚。其实你知道小乘南传，包括南传小乘的止观，它所有的法门都统摄在止观里，所有的法门统称止观。你要说小乘的止观无边无际的法门，大乘的止观它也可以，其实大乘所有的大乘的所有的法门，其实也可以统摄在止观里。因为仔细妄心杂念，观到真如实相，这是我们应该修的东西。佛就是看到了实相嘛。那指什么？观什么？如果你真的知道这些东西，那个次第是慢慢捋顺的。你要看到什么，观到什么，那这个观有什么次第？那么我们开始肯定不是观，我们开始是旁观，但是我们旁观不清楚，我们是用眼睛看叫观。观，当你闭上你的眼睛的时候，你没看到，那你叫觉，你是觉受，你觉知到了，是不是？你觉再进入一个境界了，你等照啊，觉跟照是不同的次第，知道吧？因为有观有觉有照的时候，观就是说在观觉照这三个次第的时候，观与所观，觉与所觉，照与所照，还是二元对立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你还不在到位，你只是在修正，还在次第上，最后你证到觉与所觉这些全部空掉，全部合为一体。这个就是你进来将来会进到我们的真空地带，但是这个是没办法讲的。但刚开始你一定在觉与所觉的位置上，觉的怎么空，所觉的怎么空，它到了定态，到了那个状态，它就空掉了，就没有了。你说杂念是怎么空掉的？你告诉我，坐在这儿我说，哎呀，老师，杂念是怎么空掉的？
你做久了，你慢慢开始从多少少心不跟着牵引，慢慢10个杂念变5个，5个变成1个，1个慢慢没有了，就这么空掉的，怎么空掉的？修慢慢空掉的。我没办法告诉你，我说杂念是怎么空掉的。我说你啊，我只能说啊，有杂念的时候，你心不要跟着杂念跑，啊，然后呢，慢慢往回拉，哎，如果跑了再拉回来，哎，时间久了再要你强迫自己慢慢静下来，身心慢慢放松，静下来，啊，慢慢杂念就少了，啊，可能今天少了，明天又多了，这个有什么？但是你只要坚持做，你身心有一个变化，慢慢就少。他没有一个方法说一下子一棍子把你的杂念打，哦，你有杂念啊，老师给你拿什么东西拿去，啊，有个机器发明了把你的杂念去，不可能的，没办法讲这些。你说觉与所觉怎么空，它就自然就空掉。你修正到那个次第，它就会空掉。它是支持你修止观的一个境界。比如说，观世音菩萨心经里边说，观世音菩萨心生般若波罗蜜多，照见五用皆空。他不说观到五用皆空，知道吧？他说照见。你知道照，从我们人类的意识层面说，一说照，我们就想到了镜子，知道吧？只有镜子是照的，人是看的或者观的，人不是照的。人怎么能照见东西呢？这就是一个正量上的东西，所以心经它不是一个理论上的东西，它是修行的一个东西。它第一句话就告诉你，观世音菩萨是在禅定状态里边的才能照见的，他不是在现在的状态能照见的。那他在深的般若波罗蜜多那个正中，就是说他在那个很深的那个禅定的状态里边，他的身心跟你是不一样的。他进入了，或者他的气脉，他是否已经身体不存在了？他变成了一个空明的状态，那他就不能观了，因为他没有1、2、3、4、12、B，他没眼睛，他怎么观？他没有身体，没有觉受，怎么觉？他变成了一个光明体，他只能照，知道吧？甚至他连光都不存在，他是一个真空的境界，真空连光都不存在，那叫什么？如果一个真空。它真空是生妙有的，也可以说是照见了无有皆空。它只是修正上的一个正量。如果在现在我们不能说照，你照不见。照是一个正量上的次第。从照开始，这就是我刚才说，你变成一个，当你的生理上气脉从气到能量到光的转化的，它是一个生理的转化。你刚开始我们说气脉。气脉有聚集到能量，禅定就是聚集到能量，转化成能量，能量团转化成光，开始发电了。然后光开始从有光开始，你就开始其实进入了照的层次。只不过这个光照不见，比如说你这个光不够亮，比如说像一个铜镜刚刚打磨完，你也可以照，但是照很模糊，你这个觉照是不清晰的，这也叫照了。所以叫照到圆照，知道吧？照分很多次第，一直到圆照圆满的照见，就到了空明的状态。就说你这个铜镜一点一点空掉，一点一点明。这是一个光，就是从生理上你的气脉已经转化到光明境了。它这是一个修行走过来的过程，一直从照到圆照，这是一个过程。一直到圆照，你才能圆满的照见无用皆空。在照的一开始，你是不知道无用皆空的，你还没照到。